全球大事中天的优质国际新闻。我们开会员喽，欢迎大家加会员，成为全球大视野的一份子。支持应援123，订阅、按赞、加会员，全球大视野直播线上见。大陆欢庆国庆，解放军被说送上了节日礼物，比如说展示了可以搭载巨浪3的094A， 印度媒体就高度聚焦这一种呢所谓的武器，能够打遍全美国。您觉得不断强化军武实力的中国大陆，是不是呢让美国更不敢在台湾海峡开战呢？来聊天室写下您的看法，记得多留言以及按赞。我们先来聚焦说，美国现在正在试图要更新自己的核武库，比如说对外现在被说摆出了对于核战争拥有很大的威慑力啦，什么俄罗斯你敢用核武的话，我们就要摧毁你嘛，对不对？好像有自己这个所谓的很大的威慑力的态势，尤其是美国自己呢是在高调宣传美军的 B-21 的突袭者逆踪轰炸机12月要举行发表会。但是陆美来看到是军事征途，他就说可惜美国你打的核战争的阴谋遇上的难题，也就是中俄呢都有非常强的核打击能力，不畏惧美国的核挑战跟核战争。提到了应对美国的核威胁呢，借着呢11之际解放军来看到被说送上了生日礼物，比如说在中国大陆海军力量的视频当中被大家看到了很少见的094A 型的核潜艇，也就是呢叫做长征18号的核潜艇，它是中国大陆战略的潜艇，很少有公开的展示，但这一次却是展示给大家看，就被说不只是为了国庆献礼，也是展示决心跟实力。这个状况当然引起海内外很多的媒体的相关报道，其中来看到这个是印度媒体《欧亚时报》，他就开始宣称说，解放军展示这个长征18号的核潜艇，就是最新的094A 型，它是呢094A 型的这个所谓的改进版，而且它透过的是加强流体的动力，还有呢这个相关的系统，其实是会解决一些噪音的问题，因为潜艇最担心就是有一些水流声音嘛，会造成它没有办法呢执行相关任务。好，他说他解决了噪音的问题，并且呢能够搭载这个更强大的巨浪3的潜射导弹。好，那一起来聚焦所谓的巨浪3。巨浪3呢就是中国大陆新的所谓的潜射的核导弹，印度方面就开始说了，这展示的最大的意义就在于呢，证明中国大陆已经完成了巨浪3的核导弹的实战化的部署。以前呢，巨浪3只存在传说当中，现在已经正式列装了。按照多方的说法，它其实射程非常远呐，超过了12000到14000公里。是什么意思呢？这款的潜射型的弹道飞弹，不需要出所谓什么第一岛链，不用到很远呐，哈，就能够呢涵盖美国本土的目标。因此，中国大陆只要在近海的海域啊发射所谓的巨浪3，就可以打到了美国的本土。按照呢印度《欧亚时报》的说法，巨浪3它可以打击整个美洲大陆。以先来看看，包括了之前中国大陆巨浪2，它只能打到的是美国的东北部，在战力上可以说是相当大的提升。我们先来看看中国大陆央视军事的频道有播出中共最新的094A 型战略核潜艇长征18号在南海演训的画面。在这段画面当中，其实总共是2分24秒，当中你会看到长征18号呢在跟对手缠斗20多个小时，摆脱跟踪之后，还发射了这个鱼雷，击毁了对方船舰的靶船。一起来看看这精彩画面。老猎手过招，常规采用静音工况航行，先让敌方。好，画面中啊是发射鱼雷击毁了对方的船舰的靶船嘛，但是094A 型的战略核潜艇，它可是身长多少呢？身长137公尺，然后呢，潜舰上呢有12个飞弹的发射筒，里面装的是巨浪系列的潜射型的弹道飞弹，而且094A 型的潜射呢，它能够这个发射什么呢？巨浪3型的潜射的弹道飞弹啊，不需要出第一岛链就能去涵盖
覆盖美国本土的目标，陆媒就说这个变化很有意义，这是呢中国大陆核力量提升的表现。以前在西方观察者的角度来看呢，中国大陆海基的核力量存在不少的问题，那主要呢就是潜射的导弹呢其实不足的，现在问题基本上得到解决，新一代的弹道的射程呢有了很大很大的提升嘛，就可以达到呢不用出所谓的岛链啊，第一岛链都不用出，用这个巨浪三就可以打到美洲大陆。这样一来呢，只要有一艘的094A 型的核潜艇在海上巡航嘛，因为它躲在下面你根本也查不到的话，那么就可以给任何敌人打出致命性的打击，造成的损失当然绝对不是任何一个国家能够呢承受得住。如果呢中国大陆再把这个战略的核潜艇的数量不足的问题也解决的话，那么呢陆媒说解放军的海基核打击力量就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以前呢不可能去威胁到北美的目标，现在印度媒体都知道了，当搭载了巨浪三型的 094A 露面之后，这意味着解放军就具备了对于美国本土进行核打击的能力。军事征途就说，如果美国试图还要打所谓核战争的话，那么你就必须要面对解放军的核报复的问题。而一艘的 094A 型的核潜艇，它至少呢有16枚的核导弹，每枚的这个核导弹可以搭载呢多枚的核弹头，每个核弹头其实也可以摧毁一座城市了。因此16枚的导弹呢打出去会有多少城市会化为废墟呢？也许美国人在做这个核讹诈的美梦的时候，试图以自己核力量去逼别人屈服的时候，陆媒说如果你去分析一下美国对核武器越来越依赖，动不动呢就大谈核战争的问题，其实是为了掩盖自己国力衰退的事实，不得不呢试图要挥舞核大棒来威慑别人，避免呢别人被发现说你自己美国是外强中干吗？但是呢你仔细再研究一下，现在美国被说根本没有什么优势了，你去打所谓的核战争也没有获胜的希望吗？所以中俄都拥有非常强大的核力量，不会畏惧美国跟你打所谓的核战争，即便是常规的战争，美国好陆媒说也没什么胜算，在台海这个地方中俄的常规军力也不弱，美国面对是越来越多的挑战，光是海军来说，中国大陆海军啊其实呢规模大大提高，连美国呢都在叫喊说中国大陆海军比美国的海军还有更多的潜艇，那质量也大大的提升。所以呢光是以航母的力量来看的话，十年前中国大陆谈不上所谓的拥有航母的力量嘛，但是现在呢却拥有全球第二位的航母的力量了。而说到了这个核武呢，美国现在是不断的要逼呢俄罗斯动用核武吗？我们来看到塔斯社很多的媒体报道，俄罗斯的国家杜马十月二号在社交平台呢 Telegram 上有发文说，俄罗斯总统普丁呢向国家杜马，也就是议会的下院，提交了关于顿涅茨克、卢甘斯克、扎波罗热还有赫尔松四个地区加入俄罗斯的法律草案。而且报道说，普丁提交的这个法律草案呢，在多项内容，包括上述这四个地区的部队要加入俄罗斯武装力量，居住在这个地区的人民呢，其实哈在提交申请跟宣誓之后，可以获得俄罗斯国籍。此外呢，普丁还宣布会在这四个地区加入俄罗斯之后十天内呢，任命这些地区的代理领导人。根据莫斯科共青团员报的报道说，俄罗斯的宪法法院通过的文件规定，入俄签署日之日起，顿涅茨克、卢甘斯克还有扎波罗热、赫尔松这四个地区就已经被视为加入了俄罗斯了。前驻纽西兰大使呢，谢文吉就说，美国对于俄乌的战争着眼都是美国利益，包括不准乌克兰要入北约，但是要乌克兰去刺激俄国，逼俄国动用核武器。北约要接受新会员，你必须要净身入户啊，对，你想要到宫里面去伺候皇上，你先要晋升啊。晋升就是什么呢？晋升就是你不能有麻烦有的问题，对，你不能有既有问题，你一点麻烦都没有。你现在还在打仗，怎么可能呢？对，你这个就是说有打仗，怎么可能进到北约嘛？这个我觉得是等于说是义正言辞就拒绝了。可是战略上来讲的话，现在绝对不可能把乌克兰啊，去把这个所有北约的会员国一去拖到战争里面，不太可能。开始就不让他进了，怎么会现在进？现在战争更可怕。那我是觉得这个
这个也是泽伦斯基啊，基本上啊，用真心来再换一次绝情啊，然后啊，这个真心换绝情以后啊，到最后他就要走自己路了。我认为会这样。对啊，因为他也会看得出来，美国我认为什么时候会什么时候会收手？我觉得他们在等待一次历史性的机遇。这个历史性的机遇是什么？就是非美国，而不是美国，而是另外一个核子大国俄罗斯，在二次大战以后首次在战场中使用核子武器。那现在美国可能就是希望，我认为就希望普丁啊用一次以后。这个整个对美国就极为有利，因为这个用核武啊，在人类历史上还是一个有一点大逆不道的感觉。那美国可是可以咬定啊，一直啊用这件事啊，那可以用个几十年。你不要千万不要小看美国人啊这种战略的这种啊残忍，这种没有人性的战略残忍，为了达到他的战略利益啊，那是非常残忍残暴了。不会，只要牺牲的不是他自己人民的性命啊，即使是牺牲他的军人，他都会达到这个残忍的战略目标。他今天没有外界的支持啊，他一个礼拜都撑不下去，对，一个礼拜都撑不下去。这个本来就是一个相当腐败、相当怎么讲呢？相当贪婪的一群人。这个政府里面本来就这些人啊，投机的、贪婪的、有自己目标的这一群人啊。那就是完全靠西方国家打的这个强心针，还有插的管，还有那个什么一大堆高效抗生素在维持它的运作。要不然只要那个呼吸器把它一关，那个拔管把它拔掉，高效抗生素停止使用，它马上就躺在地上不能动了，你知道。所以现在美国还在继续叫它继续能够怎么样插满的管，还是怎么样，还是可以在战场上维持一个。为什么呢？我觉得基本上就是逼着俄罗斯出手。那等什么时候呢？等俄罗斯出手以后，那乌克兰你叫他再打他也不打了。那不过现在问题就变成这个变数，我觉得回过头来变成泽伦斯基了，你是打还不打？美国被说呢想要逼俄罗斯动用核武器吗？现在乌克兰宣布呢后勤补给的枢纽，也就是利曼这个地区呢完全清除了俄军。好，那车臣的领导人来看到是卡迪罗夫，他呼吁呢俄罗斯可以使用小当量的核武。另外来看到，为了因应呢莫斯科的核武威胁，传闻说美国竟然计划要采取行动，包括要指导呢克林姆林宫要来狙杀普丁吗？好，美俄现在还说上演了核武的角力战，比如说了，来看到克里姆林宫的俄国的媒体他最近呢就在节目当中放映了这一段，也就是世界末日的警告，警告西方的意味非常浓厚，那说可能也许有一些核的相关威胁。另外呢，来看到除此之外呢，美国的前中情局的CIA 局长裴卓斯他就呛下说，俄罗斯总统普丁如果你真的对乌克兰动用核武的话，美国就会摧毁在乌克兰的俄军还有集成黑海的舰队。他说这只是假设的问题，我们透过北约为首的共同努力去摧毁呢乌克兰战场上、克里米亚上每一个我们发现俄罗斯的武装部队，以及来看到是黑海上的每一艘船。但是您认同美国的做法吗？就是不断的刺激俄国，你看就连说什么克里米亚这些地方也要收复吗？可能会让俄国真的动用到核武吗？来聊天室一起来互动，来看到美国现在想要逼呢所谓的俄国动用核武，但是呢俄罗斯总统普丁其实早就出招了，包括30号他宣布说乌克兰东部4个地区并入了俄国的领土，并且在克里姆林宫发表了长达30分钟演说。普丁表示呢，西方对俄罗斯发动多面向的制裁就好像是混合战，试图要借机呢摧毁俄罗斯，完全把俄罗斯人看作是没有灵魂的奴隶。同时他也批评美国在二战时其实已经向日本投下了2枚的原子弹，创下了世界的先例，痛批美国才是真正构成核子威胁的国家。
真的闹了快一个礼拜的北溪的挪生门呢，其实终于传来了好消息。当然了，看到北溪二号天然气呢管道的这个压力哈已经稳定了。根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说，10月2号啊，俄罗斯的杜马能源委员会的主席说，北溪管线的维修可以透过两种方式来解决。那其实看起来哈，这工程可能要拖到半年到一年。但是呢，造成这一次的原因的真相，大家都很好奇。来看看这一位美国的国防部的前高级官员道格拉斯，他接受呢判断自由的采访时说，实施袭击了北溪天然气管道可能是美国或英国的。他还解释说，因为天然气管道它非常的坚固，异常的坚固，你需要使用了数百公斤的 TNT 的炸药才有可能破坏管道。此外呢，俄方最近在联合国安理会上面也说，发生北溪上面的事情对于美国是有利的吗？他说的确是如此的。好，来看到呢，其实针对这件事情呢，美国是真的有这个动机跟能力吗？比如说来看到哈，这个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有透露说，美国已经大幅的来增产向欧洲来提供液化天然气这些能源。他还非常直白的说，当前情势就是一个巨大的机遇，他好开心，说借此大家可以一劳永逸的消除欧洲对俄罗斯能源的依赖。美国否认自己有介入北溪，但是非常开心北溪被炸。